牛郎把我带回家后，才发现抓错了人。老黄牛告诉他我是田螺姑娘，可以帮他洗衣做饭、操持家务，可惜他也认错人了。我是擅长产卵的福寿螺。有天他又带回来一个姑娘，说是真正的织女。我看着牛郎日渐隆起的肚子，将织女赶了出去。谁也别想抢走我孩子的母亲。她不是织女，是田螺姑娘。老黄牛看了我一眼，遗憾地说道：不过罗族女儿百依百顺，以夫为天，也是不错的选择。你先娶田螺姑娘，让她为你操持家务，照料你起居生活，等织女下凡，你再娶织女，将来你和织女的孩子也可以让她带。我意外地看了眼这修炼出灵性的老黄牛，还给他们带孩子，老东西想得还挺美。不过你看走眼了，姑奶奶是擅长寄生的福寿螺，这次离开族群也是因为到了产卵期，当下最重要的是滋养出一个完美的母体。我看像细皮嫩肉的牛郎，眼前这个家伙似乎不错，没想到刚出来就能遇上这种好事。我应该是姐妹中第一个找到母体的吧。我越想越高兴，又怕他们发现异样，只能捂着脸偷笑。我肩膀一耸一耸的，老黄牛以为我在哭，他开口劝道：修炼成仙有什么好？你和牛郎把日子过好，再生几个孩子，那才是神仙都不换的好日子。我点头赞同，是啊，多子多福才是神仙般的日子。说着，我含羞带臊地盯着牛郎，就是不知道牛郎这个小身板能不能承受得住。老黄牛没想到我会说出这样一番话，他诧异地看了我一眼，有些不可思议。以前被掳来的织女哪一个不是要死要活，哭哭啼啼的，没想到田螺姑娘这么上道。听了老黄牛的话，牛郎的表情明显有些遗憾，仙女到精怪的落差太大，看向我乖顺的模样，心情才勉强好上几分。他鼻孔看我，理所当然道：咱们两个也算是成亲了，以后就是夫妻一体。我家的财产只有这一间漏风的茅草屋，你看看你有没有什么珠宝啊黄金的，拿出来我们合在一起用。我暗自欣喜，牛郎居然连这么不要脸的话都能说出来，他一定会是最完美的容器。我眼珠一转，笑意吟吟，我的壳是个宝贝，你放进去什么东西，就会源源不断地得到这个东西，像聚宝盘一样。老黄牛听得一喜，一连猫了好几声。牛郎也极其兴奋，他激动地在地上转了好几圈。快把壳拿出来吧。我略显遗憾，拿不出来。老黄牛还以为我在闹脾气，他在一旁劝道：成了亲，男人就是你的天，你法力修炼得再高都没用，能把男人照顾好才是你的本事，你总不能看着你男人受穷受苦吧。牛郎面色一冷，对我的目光极其不善，似乎也在等我的解释。我微微摇摇头，委屈道：我的壳就是我衣裳，已经被你撕碎了，废物，要你有什么用？牛郎没有想过，是他怕我逃走，才毁了我的衣裳，想到嘴边的富贵日子就这样飞了，反而怨恨起我保护不力。牛郎又急又气，扬起巴掌朝我打来。慢着，我退后一步，打量了眼老黄牛的身形，给我几天时间，我可以再做一个，那我就给你几天时间，做不出来我要你好看。牛郎恶狠狠地威胁道，他深谙打一巴掌给个甜枣的训妻之道。他大手一挥，语气高高在上，像是恩赐一般。等你把宝贝拿出来那天，我会破例让你上饭桌吃一次饭，别人家女人都是在灶台蹲着吃，你可别恃宠而骄哦。世间生灵都有真名，掌握真名者可控制此生灵。老黄牛撺掇牛郎叫我真名田螺姑娘，以此来掌控我，将来哪怕我有了壳，恢复了法力，也不能对牛郎怎么样。可惜他们认错人了，我是福寿螺，哪怕没认错，华夏天庭条例也无法束缚我这个外来物种。既然能让他们心安，我也就装出一副诚惶诚恐的样子。等牛郎睡了以后，我来到老黄牛的窝棚。老黄牛以为我想逃跑，对我劝道：牛郎已经叫了你的真名，就别想着跑了。你别看牛郎现在不务正业，那是没有一个好妻子引导他，等成了亲他就收心了。男人都是这样，像你这样无依无靠的女人，有男人愿意给你一个家，这是你最大的幸福。我打断了他的长篇大论，谁说我要逃跑了？谢谢你们把我抓来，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我们福寿螺最喜欢肮脏的东西，也包括卑劣的品格。牛郎的男子气概简直长在了我们的审美点上，无能、贪婪，每一样恶劣的德行都能滋养出最完美的子嗣。我说的真心实意，老黄牛这才彻底相信我。罗族向来喜欢把女儿当成儿媳来培养，我能有这种思想并不奇怪，我们都希望牛郎过得更好，对吧？你也看到他有多想要我的壳。我笑意吟吟，依旧一副温婉的模样，向老黄牛逼近。我想问你这样东西，借你的身体做我的壳。我的粘液有麻醉的成分，牛郎被我的粘液包裹着，睡得安详，我根本不怕他被吵醒。我当着老黄牛的面现出了原形。由于壳被牛郎毁了，我的本体赤裸裸地暴露在老黄牛面前。我的螺肉不似田螺精怪那般莹润如玉，
反而满是漆黑恶臭的粘液，无数形态各异、密密麻麻、花花绿绿的寄生虫在我的身上活跃起来。虽然我没了法力，可是我还有寄生虫宝贝们帮我。老黄牛发誓他活了几百年都没见过这么恶心的怪物，这哪里是顾家的田螺姑娘，这简直就是邪祟啊！他快步向后退，我的动作比他更快，我一个眼神，身上几条白色如蛆虫一样的寄生虫便飞扑到老黄牛身上，一头扎进他的身体，撕咬着他的血肉。他痛苦地张着嘴，几只寄生虫从他的嗓子眼里爬了出来，他痛得原地跳起来，4个牛蹄子都抡冒烟了。我可以放你离开，你别杀我啊！我微微摇头，口气一张一合，扑哧扑哧地喷着粘液，还夹杂着几个粉色的卵泡。哎，我说我是真心留在这里，你怎么就不信呢？我懒得和他废话，直接用粘液控制住他。老黄牛刹那间被寄生虫吞噬淹没。第二天一早，我盯着牛棚瑟瑟发抖的老黄牛若有所思，居然杀不死他吗？老黄牛也不想承受寄生虫在骨头里乱窜的痛苦，连夜站起来做了4菜一汤。在他做好饭菜后，我吐出了几个粉红色的卵泡包裹在菜上，在接触菜的一瞬间，卵泡破裂，汁水和粘液融入菜里，这可都是营养啊！牛郎醒来，看着香喷喷热乎乎的饭菜，罕见的对我态度好了一些。好吃是好吃，就是有点黏，我张口就来。我勾芡了。酒足饭饱后，牛郎拍拍肚皮，满足的打了个饱嗝。他扬起下巴，你一会儿把咱家的地犁一下，再把牛喂一下，还有脏衣服也洗了，自己要学会找点活干。我有点事要出去一趟，你好好干，我不会亏待你的。哪怕是早有准备，我还是被牛郎理所当的语气惊喜到了。只要你付出，付出，再付出，我就不会亏待你。他越是这样，我就越是欢喜。我含笑送他和狐朋狗友勾肩搭背的离开，目光转向瑟瑟发抖的老黄牛。你想做什么？我看着他打摆子的4条牛蹄子，没听牛郎说让犁地吗？还不快去！我眼睛一瞪，老黄牛就连滚带爬套上犁去耕地了。别以为我不知道，就是这个老东西让牛郎偷我衣裳。这黄牛精活得久，知道的东西多，是万万留不得的，得想个法子把他杀死，免得总帮牛郎出主意。当晚，老黄牛鬼鬼祟祟地喊牛郎出来，他看了一眼屋里，忌惮地同牛郎小声嘀咕：“是我老眼昏花，认错人了。你娶的不是田螺姑娘，是个邪祟啊！”他原原本本把今天如何干了一天活讲了一遍。老黄牛越说越委屈，没控制好嗓音，哞了几声。活了几百年，见过那么多织女，还从来没受过这份委屈。他咬牙切齿地对牛郎道：“罗京怕盐，只要你去寺庙拿到开光过的盐，他必死无疑。意外总是比明天先来临，盐还在寺庙等开光。一伙不速之客先一步到了牛郎家，你上次欠的钱该还了吧？就是，要知道我们赌场的规矩，拿不到那你就留下一只手吧。”牛郎望着发寒的刀尖，牙齿都在打哆嗦。之前他想着马上要娶织女，织女织的布可以卖钱，就去赌场试了试手气，没想到手气不好，织女也变成了只会做饭的田螺姑娘。这下他的计划全都打乱了，他一把将我推了出去。这是我娘子，我用她抵债，要钱的话找她要。几人打量了我一眼，嗤笑一声：“一个女人就想打发我们？那可是500两银子啊！”少废话，这女人顶多算10两，还有490两，赶紧赔！见他们去拉扯牛郎，我心疼的看了他微微隆起的小腹。我的孩子们，我站出来挡在牛郎身前。7天后，我给你们钱。在我的哀求和保证下，他们又给了牛郎7天的时间。要账的离开后，牛郎急吼吼的朝我伸手：“钱呢？”我悄悄拉住牛郎，避开大黄牛。相公，你别忘了我的壳，那可是宝贝啊！只要有我的壳在，金银财宝要多少有多少。只是我拖长了尾音，在牛郎的催促下才缓缓道：“我的壳需要大黄牛的皮，就是不知道相公舍不舍得了。”我看着牛郎闪烁的眼神，微微勾起嘴角。夜里，我拿出磨好的刀走向大黄牛，他嗤笑地摇了摇头：“没用的，你杀不死我。”我回以微笑：“我是杀不死你。牛郎呢？”老黄牛微怔，因为他看到了墙壁阴影里的牛郎。牛郎从我手里接过刀，眼中的寒意与刀光没什么区别。牛郎！老黄牛大喝一声：“你忘了祖训了吗？生生世世供奉我，不得伤害我，违者不得好死。”牛郎脚步一顿，理智渐渐回笼。我故作垂泪：“可我们现在哪有银钱供奉你啊？”牛郎这才记起自己欠下的赌债，他举起尖刀：“我供奉你有什么用？连钱都不能给我。你要是愿意给我钱，我怎么会沦落到现在这个地步？要怪就怪你自己，没本事还要吃别人的供奉。”老黄牛死了，被我和牛郎活生生剥了皮。临死前他大喊自己是牛郎家的保家仙。牛郎不能这样做，可牛郎已经被讨债的吓破了胆。老黄牛给不了他金银财宝，罗京能给，
哪怕没了老黄牛，开过光的盐也能克制罗京。不管怎么算，杀了老黄牛都是最好的选择。我在牛郎满怀期待的目光下，披着血淋淋的牛皮钻进水缸。第二天，牛郎一把抢过我的壳，他兴冲冲拿着米倒在壳里，无事发生。牛郎气急败坏地找到我：“你不是说你的壳是宝贝吗？为什么连米都变不出来？”面对牛郎的质问，我暗地里一撇嘴：“我又不是田螺精，可哪能变出宝贝？我不过想找个借口让他杀了老黄牛，顺便恢复法力罢了。”那天老黄牛被我的寄生虫折磨得只剩骨架，第二天依旧完好无损。我察觉到他和老黄牛的羁绊很深，似乎只能他动手杀死老黄牛。没想到还真是这样。面对牛郎的质问，我一早就想好了办法。我表情愤恨，定是老黄牛在上面下了诅咒。不过别急，我有办法。当我知道村子里有些人讨不到老婆，还要从外面买的时候，我就知道我来到了天堂。尤其好多男人的品质像牛郎一样完美，品德恶劣，贪婪无度。这么多男人，哪怕用一个扔一个，几年内我用都用不完，还不如找族里的姐妹们一起来。我把这事和牛郎一说，牛郎也满是惊喜。我可以把这些女人卖出去，这样钱不就有了？我也抱着这个想法，我们俩一拍即合。我去喊产卵期的姐妹们，牛郎则统计村子里要女人的男人。阿罗姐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那么多缺德的男人，照你这么说，那简直就是天堂了。我面露得意，在姐妹们的簇拥下扬起下巴。何止是天堂，我做梦都不敢梦这么美的。我把牛郎的日常语录和他们说了一遍，换来姐妹们的羡慕和惊叹。世间居然有这么极品的男子，阿罗姐也太幸运了。那还等什么啊？我们快走吧。我清了清嗓子，先说好啊，每个男人3年的修为可以赊账。当天我就在姐妹们的簇拥下回到了牛家庄。牛郎把要买女人的男人都喊到了家里，那些男人看着我们，目露银光，开始打量。有几人还冲牛郎竖起大拇指，还得是牛郎有本事，弄来这么多漂亮娘们，艳福不浅啊。那皮肤嫩的都能掐出水，像是大户人家的小姐似的，也不知道睡起来骚不骚。二虎，你都3个婆娘了还来买？被叫做二虎的男人从鼻孔哼出一声：“你们懂什么？越有本事的男人，身边婆娘就越多。”这句话得到了几人的附和，他们当即像是对待货物一样对我们挑选起来。房间的另一侧，我的姐妹们也在对着这群男子指指点点。那个肚子大，一定好生养；左边那个才是极品，你看他贼眉鼠眼的那么好色，一定很快能怀上卵。右边的那个也不错，你看他小帐篷都支起来了，哈哈。姐妹们嘻嘻哈哈，我拍拍手，示意他们看过来。我以一副过来人的样子教育道：“男人都喜欢温柔顺从的，别把你们那副恶老鬼的模样露出来。最起码等到他们快产卵的时候再暴露本性，免得吓坏了他们，对孩子不好。”一个福寿螺妹子悄悄举起手：“那什么时候能吃他们呢？他们闻起来臭臭的，像是臭豆腐一样，馋死我了。”说着，她还擦了擦嘴角流出来的口水，望着众姐妹期待的目光。我想了想，等他们生出来孩子以后就可以吃了，到时候我们挑个好日子一起吃。在我的帮助下，福寿螺族的其他姐妹也在牛家村里站稳了脚跟。姐妹们也抓住机会，让村里的男性都怀上福寿螺卵。娶了我们以后，村里男人的身形都日渐圆润。他们不知道是自己怀孕了，以为我们福寿镇宅是旺夫相，男人喜欢柔弱无骨、温柔小意的我们，渐渐冷落了家中原本的妻子。这天我像往常一样去山中修炼，一出门就被几个面色不善的妇人团团围住。就是他把那些女人带过来和我们抢男人的，打死这个破坏别人家庭的骚货。就是因为你，我相公已经好几天没碰我了。细皮嫩肉，妖里妖气的，一看不就是正经女人。你看她那妖细的，肯定生不出儿子，要不了多久牛郎就得不要她。几个妇人斜眼看我，对我从上到下开启审判。我后退半步，免得吐沫星子喷我脸上。我盯着其中一个人，开口道：“若是我没记错的话，我们来之前，你相公就已经有3个女人了。”二虎妻子眼睛一瞪，他们可没有你们这些狐妹子会勾人，把男人勾得魂都没了。一个小妾还想爬到我们头上，只要我不死，你们永远都是小妾。我满脸不解，你们可以再换个相公啊！我打量他身上被二虎打出来的伤痕，朝廷一直在鼓励女子婚恋自由，官府可以为你做主，让你和离，你们为什么非要在这些垃圾身上吊死呢？这是我一直不明白的事情。我们试图这些男人肮脏卑劣，可以当做土壤繁衍后代，他们守着这群垃圾图什么呢？哪知我这话一说出来，立刻遭到了几个妇人的怒目而视。被男人睡过就变成破鞋，就不值钱了。你这臭娘们真不要脸，是不是见不得别人好，巴不得别人妻离子散啊？你该不会是看上我相公了吧？劝我们分开好，给你腾位置是不是？我退后几步，以免这劲症传染到我。我点头附和：是，都是我们的错。
你的亲亲相公没有错，不知是我语气激怒了他们哪根神经。几个妇人朝着我举起拳头，我微微侧身躲过，不再忍耐，我眼球从眼眶中凸起，越来越长，一眨眼，触角直接贴到那妇人的脸上。闹够了没有？感受着脸上传来的湿滑，再看向我长长的眼睛，那妇人哇呀一声大叫着离开。鬼啊！几个妇人一哄而散，他们来得正好，也给我提了个醒，应该尽快把这些女人解决掉，免得男人身上的营养被他们吸走了。当天我没有去修炼，而是把族中姐妹聚集在一起，开了个会。先说说你们家里有几个女人？众姐妹七嘴八舌地讲起来。我家里有1个，我家2个。我点点头，统计了一下，每个男人居然都是有妻子的。我看向小鱼，她是嫁入二虎家的。听说你家有3个女人。小鱼应了一声，只是那2个女人都没有衣服，平日都是在屋里干活，从不出面，不穿衣服。我表情讶异，她们是从哪来的呢？小鱼想了想，好像是逃难过来的一批人。村里人把男人、老人和孩子杀了，女人分了。二虎出力最大，分到3个女人，怕他们跑了，便不让他们穿衣服。小鱼的话得到其他几个姐妹的赞同，纷纷表示自己家也是这种情况。我一沉吟，这些女人的存在会吸取男人身上的营养，为了我们的后代着想，得尽快把他们送走。小鱼歪了歪头，送到哪里呢？有地方去的就让他们离开，没地方去的就送到族里，让他们给我们做饭。我的决策得到姐妹们的一票支持。人类的香料香香的，总归是比生肉好吃。还不等我把女子们送走，牛郎先给了我一个惊喜。这天夜里，他背回来一个麻袋捆着的女人。我打开麻袋，看着赤身裸体的女人，冷了脸色。她是谁？牛郎没看出我的表情，他盯着裸女，面露银光。她是织女，是真正的仙女，赌债还上，日子就舒坦了。牛郎又开始惦记织女的事，没想到一个不注意，居然让她把人带回来了。我的脸色更难看。牛郎已经怀了我的孩子，谁也别想把她抢走。牛郎没有立刻和织女圆房，而是依照祖训将她扒光了捆起来，跪在一个圆形钵炕上3天3夜。这3天织女不能吃喝，更不能离开这个钵炕。听说是天上的仙女都自带有一股傲气，不给穿衣服就是羞辱她，让她失去自尊。只要挫挫她的傲气，磨磨她的性子，这样进门以后就能任牛郎拿捏。3天一到，再如同救世主般的施舍给织女食物和衣物，从此织女就会对牛郎死心塌地。我麻醉了牛郎，来到关押织女的柴房。织女赤身裸体，娇嫩的皮肤上被绳子勒出红痕，她以极其屈辱的动作跪在地上，毫无尊严。听见我开门声音，才勉强转过头。她面露绝望，求求你，救救我。得知织女想要离开，我瞬间放下对她的敌意。你先起来吧，我给你找件衣服。织女摇摇头，这钵炕是法器，我出不去，也动不了。牛郎把我的衣服毁了，我现在也没有法力，与凡人无异。法器。我不信邪地朝着织女伸出手，在我触碰到织女的一刹那，一股触及灵魂的灼烧从指尖传来。我痛苦地后退几步，整个手如同被雷劈过一样，满是焦黑色。你还好吗？没事吧？面对织女担忧的目光，我摇了摇头。在她的惊呼下，我露出本体，蠕动黏腻的肉山，几条寄生虫从我身体里爬出。在快要碰到织女的一刹那，寄生虫直接化为黑烟。奇了怪了，牛郎一介凡人哪来的这么精妙的法器？第二天，我给牛郎倒着酒，似是不经意地问钵炕的情况。几杯马尿下肚，牛郎也打开了话匣子。那是我祖上传下来的宝贝，专门捉织女用的。我以为这织女是个例外，没想到牛郎家以前还有过织女。我试探地问道：你们家捉过很多织女吗？呵，牛郎不屑地哼了一声，说出来的话却把我整懵了。我们家几百年来，每一代男子娶的都是织女。在我的吹捧下，牛郎飘飘然讲起了家族秘辛。第一代牛郎在老黄牛的指引下，偷取了织女的衣裳，生下子嗣。多事的王母娘娘将织女带回天宫，只许他们1年见1次面。长大的小牛郎从父亲的手里继承了一头老黄牛，并被父亲告知，不管什么时候都要善待黄牛。牛是我们家的保家仙，可祝家族昌盛，万万不可怠慢。等小牛郎差不多年岁，老牛就会再次开口，告诉他如何偷取织女的衣裳。小牛郎再同织女生下孩子，再告诉孩子要善待黄牛。就这样一代一代，子承父志，罪恶不止。直到眼前的牛郎，为了1点银子把黄牛杀了，才算终止了这场罪恶。我惊叹这黄牛居然在牛郎家舒舒服服地过了几百年，又疑惑那些织女都去了哪里，为什么家里一点他们存在过的印记都没有。牛郎一指满是粪便的牛棚，不在意道：都在那埋着呢。等牛郎睡下，我来到牛棚前，我掐了个指诀，泥土散去，10几副骨骸静静地躺在地上。我数了数，居然有15副。
也就是说最少有15个织女死在这。我把这事情同织女说了一遍，织女沉默了一会，缓缓开口道：她们都是因为生子而死的。在我不解的目光中，她解释道：自从第一代织女在凡间诞下婴孩，天庭便在仙子身上下了法术，只要和凡人生下孩子，哪怕是被强迫的，下一刻就会立刻暴毙。为什么？因为不干净了。织女似乎想到自己未来的下场，她眼中含泪。天庭最重生育，若是你有本事自己偷偷溜回来，他们或许会当作无事发生，但你要生下孩子，在人间有了羁绊，为了防止丑闻外泄，天庭就留不得你了。我咂了咂嘴，看来仙女还不如我们精怪自在，求求你救救我，我不想死，也不想在凡间，我想回家，回天上。我没办法将她从跛炕里解救出来，织女只能在跛炕里一连跪了3天。奄奄一息的时候，牛郎才出现。牛郎用食物在织女眼前晃，食物和衣服都是我赏给你的，你要感念我的恩德，不然你现在还光着身子跪着呢。想想你跪着的滋味，毫无尊严，像个牲畜。现在告诉我，是谁给了你食物和衣服？是谁救你脱离了苦海？牛郎不断在织女耳边念叨，洗脑的语调像是咒语一般钻入织女的耳中。织女神情恍惚，几乎快失去理智。她思考着牛郎的话，本能的回答：是牛郎给了我食物，是牛郎让我不再痛苦。她接过衣服，虔诚地看着牛郎，面上涌上一层感激。谢谢你，谢谢你救了我。若不是牛郎，他现在还跪在薄场上挨饿受冻。是牛郎救了他。牛郎满意的将馒头扔在地上，吃吧，赏你了。织女感恩戴德地捡起馒头，口中不断说着谢谢。等到织女离开波炕的刹那，我立刻用法术将牛郎麻痹。牛郎软趴趴地躺在地上，织女扔掉馒头，对我怒目而视。她护在牛郎身前，厉声道：你对牛郎做了什么？我白了他一眼，我能对我孩子妈做什么？你让开。织女挡住我的身影，我不许你伤害我的恩人。我上前一步，揪着织女的耳朵，你发昏啊？他算你哪门子恩人？是谁让你落入今天的境地？你都忘了吗？是。织女在疼痛中清醒过来，后知后觉，是牛郎偷了我的雨衣，把我掳来的。她渐渐想起刚才的荒唐。织女捂住嘴，不敢相信道：我刚刚居然谢谢牛郎，我是疯了吗？我看了眼他的表情，我还以为你是装的呢，没想到你还真谢他。织女后怕不已，面色惊恐地指着薄堂，那个薄堂会说话。织女生怕我不信，急忙解释，里面好多人的说话声，男女老少都有，说什么我的身子已经被牛郎看光了，以后就是个烂货，反正嫁谁都是嫁，跟了牛郎也不算亏了我，还说你要认命，女人都是这样过来的，要和牛郎安分守己过日子。织女搓搓身上的鸡皮疙瘩，真是太邪门了。我差点认同这些话是对的，尤其是牛郎把我从波躺上拉开，我真觉得是他救了我。那些话竟然能让我对伤害我的人感恩戴德，真是太可怕了。我想起15副尸骨，或许有的织女就是这样被洗脑的，心甘情愿留在牛郎家。不说织女，村里也有不少这样的女人，比如二虎妻子，明明同样都是被抢来的，她靠压榨着其他女人获取了妻子的名头，明明自己也被二虎打得遍体鳞伤，还一心为男人说话。明明她可以离开二虎，过得更好，他们都将薄炕里的话奉为圭臬。这时牛郎从地上悠悠转醒，他先是看向织女，又看了我一眼。田螺姑娘和织女，我看着这陌生的眼神，有些摸不着头脑，但还是微微颔首。牛郎挺着像是怀胎8月的肚皮，异常满意。田螺姑娘照顾得不错嘛，身上都长肉了。我不着声色地打量牛郎，他怎么像是换了一个人？下一句话更是印证了我的猜测，家里的老黄牛呢？牛郎到底是怎么了？老黄牛不是被他杀了吗？我试探道，我没见过什么老黄牛。胡说。牛郎像是抓住了我话里的漏洞，你被抓来那天是老黄牛认出了你的身份，你怎么可能没见过？他对我的沉默极大不满，伸着手朝我抓来，看来老子给你脸了，竟然敢对我撒谎。他语气阴恻恻，田螺姑娘坐到波考上去，我看他像看傻比一样，不知道那东西是什么也就算了，现在知道那波考是个法器，我怎么可能听他的？牛郎用鼻孔对着我，语气一字一顿，我说的话你没听到吗？田螺姑娘，我命令你立刻坐到脖嗓上赎罪。我看了一眼牛郎的肚子，今天估计是要撕破脸了，好在孩子们长大了。我回了一句，你是傻比吗？你让我做我就做。牛郎瞪圆了眼睛，没有想过我会反抗。我不是跟你缔结契约了吗？你为什么敢违抗我的命令？下一秒，他从怀里掏出什么东西，一把撒在我身上，我下意识一躲，却还是沾了一身盐。我不明白他冲我扔盐做什么，身上一些寄生虫还大呼好吃，要求再来一点。牛郎面露惊恐，你为什么不怕盐？这可是开了光的。
我懒得同他废话，直接露出肮脏腥臭的本体。老东西，看看姑奶奶是谁。我试图唤醒他的记忆，特意将螺壳收了起来。牛郎，不对，老黄牛扶着肚子后退半步，像是第一次见我。我看向他的动作，咂咂嘴，看来你真的忘了呢。他只怔愣一瞬，立刻拼了命对我喊道 ：“Come, no, no, no！” 可惜这老东西眼神一如既往的差，踢你奶奶个腿！我没好气的回了一句，紧接着眼珠一转，我大喊一声：“黄牛精！”老黄牛的眼睛刹那间失去光泽，神情也不再抵抗。织女在一旁看得一愣一愣的，她躲在我身后，悄悄露出半个头。黄牛精，我学着牛郎的样子跪下，我命令你说出自己的来历。黄牛精扑通一声跪在地上，语气机械。我因偷看织女洗澡被降罪贬下凡间，下凡后我投胎到了一户人家，成了黄牛。我对织女怀恨在心，便怂恿其去偷盗衣服，两人诞下小儿。我又眼红他可以娶织女，便附身到孩子身上。我只能通过波抗附身几十年，所以我掐准日子定下祖制，以此来和牛郎换身份，保证织女的处子之身是我的。织女气红了脸，呸，不要脸！我又问道，那原来的牛郎呢？老黄牛顶着牛郎的面容，眼神空洞，换在黄牛身上了。怪不得他一张嘴就问黄牛去哪了。不过这下牛郎应该魂飞魄散了吧？突然，黄牛脸色扭曲，捂着肚子倒在地上。我赶紧对织女道：“搭把手。”他动了胎气要生了。牛郎生孩子的动静太大，惊扰了村里人。看到牛郎鬼哭狼嚎的样子和一个一个生出来的胎儿，哪怕是再迟钝的人也知道发生了什么。我们只能暴露自己，将怀孕的男人控制住。越来越多的男人受到惊吓，纷纷动了胎气。这一夜，整个村子灯火通明，乱作一团。老黄牛生了3天3夜，成百上千的孩子从他肚子爬出来。或许是黄牛精的作用，我的后代品相格外的好，其他男人就没他这么好的福气，才生了几十个就废掉，不中用了。我从族里分裂出来，将牛家庄当作自己的根据地。众姐妹也推选我做了族长。一个雨过天晴，织女在我们的帮助下，将彩虹织成雨衣，重新回了到天庭。临走前，她用法术将博康强制破解，供我使用。那夜的消息到底是透露出去了。渐渐的，附近的村子传出了男人怀孕的消息，他们害怕自己怀孕，再也不敢随意在野外捡女人。为了种族的发展，我给后代们指了一条明路，伪装成人类去尘世生活，找到渣男带回村子里，不怕他们不听话，只要在博炕上跪上3天3夜，磨磨他们的性子，渣男就会任人摆布。后代们一直按照我的吩咐做，直到现代社会，我们依旧没有覆灭，我们一直藏在某个地方，寻觅着猎物，延续种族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